些路，抬头望门外有树已长高，我静静听风，观世事飞舞，跟岁月拥抱，感激我遇到。时光如潮即退，不怕与平凡共老，那少年藏在日记簿，沿途缤纷世界或未会惊天动地，是谁在身边给我制造点点惊喜，遗留在烟蒂那份自觉好好留起，谁又介怀是与非，然后睁开两眼便活到这种年纪，若然为青春花过力气，到最后平静抽离，别有滋味，万语千言用我赠你。我是一号梁允如，在一年前我幻想自己做学是学非的是非精，点知参选期间因为我的真性情令我成为被讨论的是非精。一年之后，坊间对我的印象仍然离不开是非和爆粗，今次我再参选，并不期望大家对我改观，而是想大家认识除了这支标签之外真正的梁允如。多谢。我是二号蔡婉婷，四年前我带着四料冠军的光环代表多伦多参加华姐，可惜五强止步，我真的很不服输，如果选美好像奥运会那样四年一次就好了。今晚我终于等到了，这四年里面我参演过很多电视的剧集，观众未必很留意到我，但今晚我已经准备好做舞台上面的女主角，我会 show 给大家看 I am still on fire。 我是三号陈义德，去年我为了参选减了22磅，想着我这么努力决赛实得，落选之后才发现原来我为了身形而迷失了自己。这一年令我明白到自信是来自由心肯定自己的努力和价值，幸好选美有 take two， 今次参选无论身形定心灵都是我最 fit 的状态，希望大家对我东张西望，多谢。我是四号黎欢儿，我曾经幻想过很多次可以在香港小姐的舞台对着全港的观众自我介绍，之前我曾经报名，但是因为不够自信，连一次的面试我都不敢去。之后我很幸运考入了艺员训练班，入行五年，在不同的节目和剧集里面累积了自信，今晚我梦想成真了，终于可以在这个这么美丽的舞台和大家说一声多谢。跟这一个虚脱至死，拒绝试用期，但不知怎地拂去半张被，跟那一个早唱大戏，快白发齐眉，然而又不甘这样花光一世纪，挨不大挨不大，遗失中找绝解，来得快缘得快，早午晚划火柴，墙很大床很大，谁执手涌上街，怎安排，落雨路也继续摇摆，我是五号李天仲，在香港出世，
在阿根廷和北京长大。11年前，刚刚在北京电影学院毕业的我，广东话不识听不识讲，就胆粗粗回来参选香港小姐，真是有苦自己知啊。我入行之后每一日 keep 住练习广东话，终于是企集兄弟，不用配音，可以用我自己把声。我今晚再竞选是想给我女女知道，你妈咪是得的。我是6号李子晴，2018年参选香港小姐，当时的我还是一名傻大姐，站在台上很腾鸡，只是懂得傻笑，最后连五强都入不到。这几年我不再只是一个傻大姐，加入了公司之后我有很多工作机会，每一次我都有好好把握，今晚就等我将我最漂亮最自信的一面呈现给大家，多谢。我是7号赖燕瑜，前年参选港姐，我只是去了个 first 先，上年第二次报名打入28强，差点就入到准决赛，今年我第三次参加港姐竞选，终于踏入一抢的舞台。每一次参选都见证着我的进步，这一年我成为了娱乐新闻台主播，也都参演过不少剧集，努力印证自己，希望今晚可以给大家见到一个全新的赖燕瑜，多谢。我是8号邝正文，2020年疫情严重，但都没有影响我参选的决心。第一轮网上面试，第二轮和传媒见面，然后呢就再没然后了，连入围的机会都没有。这两年我努力增值自己，报读艺员训练班，然后拍戏、拍剧、拍广告，然后今晚再鼓起勇气来到这里。我不知道赛果会怎，但是我知道 keep 住一个真心，我就会得到更多的然后，多谢。我是9号黄婉欣，2020年我跳出 comfort zone 参选港姐，那时思想都比较成熟，但性格就带啲傻气，傻到未做足够准备就上台，结果连嘟姐的中文名都讲不出。这两年公司给了很多机会给我，可能表现未必达到大家的期望，但是我都会继续用十分努力，希望今晚可以表现到，今晚我是有准备的，多谢。听海风擦身过，你说是上帝的歌，让呼吸去亲我，眼里白浪正涌过，你那样情致调和着我的强烈，我那样情致长途跋涉，代入这刻的痴意，从天边飞万年，遥遥万里，只等今天的一个你，相交点最后都相见，无声碰见，从海边飘万年，无涯视线，只等今天的一个我，相交点岁月怎改变，最后都碰见。我是10号王家卫，上年港姐决赛因为对自己要求太高，练舞练到脚伤，不能够展示最佳的状态，五强止步，距离后冠亦只是差过一步。今年好开心可以参与通灵之王的演出，被观众知道除了大导演王家卫，还有一位港姐叫王家卫，今晚相信不用通灵，我都可以靠自己的实力戴上后冠，成为港姐之王，多谢。我是11号何佩嘉，2020年是家人鼓励我参选，支持我追梦，有他们强大的后盾，最终我能够跻身五强都总算有个交代啊。家人成日跟我说做任何事情都不可以放弃，所以这两年拍剧做主持我一点都不敢松懈，今晚我要为自己而战，争取一个好成绩，做一场 good show。 我是12号关峰卿，
上年我最亲嘅人嚟到港姐嘅舞台上支持我，虽然行到去五强，但我发现焦点其实唔喺我度。话咁快就一年，估唔到俾到大家嘅记忆点系多咗一个花名关德兴。我希望今晚可以成为冠军，咁大家就可以真真正正记住我 Fabian， 中文名关峰兴。多谢。我是十三号麦浩仪，2007年参选港姐嗰阵，试过喺长城扑亲，玩橡皮艇玩到反艇，仲被传媒封为地狱黑仔王。呢15年嚟，我做过司仪、主持、演员，嚟紧会做歌手，但我今晚想做好香港小姐，享受舞台。我想话俾大家听，跌亲唔紧要，最紧要识得企翻起身。多谢。我是14号莫韵诗，上年参选港姐，将注意力放错在人哋嘅负面批评上面，所以每次上到台都好紧张，成日手震脚震，发台瘟，搞到表现失准。入行一年，表演经验多咗，亦都学识咩叫享受。虽然之前参加全城一丁有少少甩漏，真系好遗憾，但系我唔会再跌噶啦。今晚大家陪我 enjoy 呢个 good show， 多谢。生想吐不思，找到豁达和大气，偶尔才怀念上世纪。沿途纷纷世界或未会经典，动地是谁在身边给我制造点点惊喜，遗留在烟蒂那份自觉。谁又介怀是与非，然后睁开两眼便活到这种年纪，若然为青春花过力气，到最后平静抽离，别有滋味，万语千言容我赠你。如何兜兜转转，别活到开始叹气，尽情用一生开个玩笑，到最后松一口气，天色优美，还有着你。仍然在寻觅我这天。